今日一起在暖炉旁边泛着咖啡，研究一下这个话题，说话的艺术。一直我都在研究讲说话怎样才会动听。以前上班听同事讲嘢，有些讲得很好听的，一度听一度我觉得很舒服，简直是一种说话的艺术。人对美是有一种追求的，观感上的美，而听觉上都可以有一种美在这里的。那究竟讲说话怎样才可以令它成为一种艺术呢？那我不敢说自己讲说话好听，有时候自己讲嘢都是词不达意，但我一直在这里研究怎样的声线，怎样的语速，怎样的口型，怎样的态度才会说得好听。当然啦，声线呢是天生的，不是说你想把声好听就好听，那就要从其他方面，例如说话的语速、态度、用词去搭救了。语速方面当然是慢慢说啦，不急亦都不是很慢。我认为听一个讲说话慢慢讲的人讲嘢会比较舒服的。一个人讲嘢太急呢，令人听落去不是很舒服，但是当那个人慢慢讲的时候，你慢慢去吸收，会有一种令人放松舒服的感觉，因为你容易理解他在那里讲什么。当然啦，在这种慢慢讲的情况之下，你的态度当然是松容不迫啦。如果讲的时候附带着微笑的，这样就更加令人印象深刻了。还有讲说话要有节奏感啦，好像唱紧首歌那样，当然就没有唱歌那么夸张啦，但是高低起伏那种的韵律都要拿捏得好的。所谓高低起伏，怎样的高低起伏才为之好听呢？那这样东西就要自己慢慢去拿捏了，听多些其他人讲说话，例如听下一些知名的 YouTuber 他怎样去讲说话，例如雍正晶小姐例如Smart Travel 的沙潘，即是这些知名人士，他们可以储到这么多的订阅者。翁小姐更加是一位律师啦，他们讲说话的功力一定是不简单的。那多些从这些人的身上学习，去讲出动听的说话。讲说话讲得动听是会令你变得优雅的，讲出来的东西人家是不是听落舒服呢？人家是不是明白你讲什么呢？另外就是所谓优雅呢，除了听觉之外呢，都是视觉的。讲说话的时候呢，就切记好像在嗌咁样，即是咁擘大个口喺度讲，咁人哋觉得冇仪态啦。咁点样先为之有仪态呢？呢一个呢唔淨只是女仔，而是男人呢都可以讲出动听优雅有仪态嘅说话。就是呢讲说话的时候口型呢就不要那么大了，不要那么夸张，嘴张得不大的，细细地讲说话，而且讲完说话的尾音呢，你的口型还在那里嘛，慢慢地将个口型收回，这样人家看落呢就很优雅很舒服了。希望以上的资讯对大家有启发性，我们一起努力做一个优雅的人。如果大家喜欢这一段说话，希望你们都给个 like 和订阅这个频道，多谢。